今天吃个炒米粉。哇，好香啊！姐妹们，这个是正宗的广东米粉，9块9一包，里面是有8片，2片就可以炒一大盘，这一包可以炒4盘，还给咱们送炒粉料。里面的配料就是大米、玉米淀粉还有食用盐，非常的干净。咱们家庭实惠装1箱是5斤，大概就是40片左右，可以炒20盘。平时拿来做炒粉啊、汤粉、拌粉都很好吃，口感软糯筋道。我们加一点自己喜欢吃的配菜，随便怎么炒都好吃啊。